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
那个老萧拌面，我买的是油波小辣，它的辣的辣感比上次那个还要来的辣。然后我今天是加西洋芹在里面。我觉得如果怕辣的人最好不要吃这个，这个它是有辣度在里面。如果对我来讲一到五分辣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有四分辣哦。很快，这绿茶。大家有没有咬冰块的习惯？如果有咬冰块的习惯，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好辣，这剥皮辣椒听说是台湾东部的剥皮辣椒。在辣度的剥皮辣椒辣度跟上次那一包一样。我知道他这次的面呢，拌的寿司微波小辣，油波小辣，比上次的还要辣。喜欢辣的可以买这个，然后不喜欢辣的买上次那个。那上次影片在说明栏右上角，右上角。我的嘴巴好红，辣到嘴巴红。
剩几口了吧，吃完。好辣，刚吃了一个冰块，冰块有解辣的作用。吃完给他，哇！我把它吃完了，天哪，这好辣！我要继续喝我的绿茶，好辣辣辣辣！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